Hello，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修萨凯。那么咱们上期的时候，我也是说到了一个，我正在去往一个新的国家，然后来给大家测试一下这个 Bybit Card 究竟这个新卡怎么样啊？我也是现在已经到了几天了，这几天呢没有更新视频，由于刚到这几天呢，需要办一些东西啊。在这里的一些东西，所以呢比较忙，就没有来得及录。而且恰好呢，我是住在这个宾馆里啊，这两天住在这个宾馆里，大家也是知道啊，国外的宾馆都比较小啊，那个基本上没有地方放东西，所以说我这次录的这视频也是非常救火。然后我也是简单的录一下，然后就发了，让大家赶快有的看。好的，那么首先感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啊，那么也是希望大家订阅一下我的 YouTube 频道，然后给我的视频点个赞。好的，首先先说一下，我呢来到了这个加拿大的多伦多市，在这里呢我也进行了很多消费。其实大家看我这个消费的东西，大家可能就知道了啊。我给大家看一下现在的消费，然后给大家讲一下我发现的这个。有2点吧，这个 Bybit Card 的细节供大家去参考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这个第一页的话是已经支付完的，然后第2页是授权的。给大家看几个细节的啊。第一个就是这个的话是一个超市的购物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它这个积分啊只有2%的。大家可以算一下啊，一个积分是不是百分之，一个积分是0.002美元，所以说它这个274个积分就相当于是一个2%的返现。然后大家再看这个的话，1000多个积分，那就是2美元，就是一个10%的返现。然后包括这个。也是接近10%的返现，然后其他的话，我再给大家看看这个还没有进行支付的啊，还没有进行支付的话，这个购物也是一个，这个还没有授权啊，它这里看不出来，有多少返现啊。不过手机上是可以看出来的，我就给大家说一下，有2点啊。第一点，咱们知道之前的这个 Bybit Card 是这个，比如说我这个不是非消费类的，是不能得到返现的。但是我经过这一系列的测试之后，发现呢，有很多情况还是不一样的。比如说有一个渠道是可以得到返现，就大家看这个，大家可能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啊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。这个 Presto Card 呢是这个公交卡，就是坐公交车用的。大家我看看它这个能不能看着啊？它这个电脑端看不到，我们去看一下这个已经付完的，这俩都是，一个是充钱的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都是有返现的，而且都是10%，接近10%的。所以说，在这个 Apple Pay 里面进行这个卡片充值，我没有试那个香港的八达通，或者说日本的这个Suica 或者这个 Echo 卡可不可以？但是这个加拿大的 Presto 是可以这个充值的，所以说这点还是非常好的。这点就可以让我们，比如说你一个月下来$150的额度没有消费完，你可以通过这个方法再来这个获得一些返现啊。比如说你以后可以去香港旅游、去日本旅游，或者去其他地方旅游都可以用的。那个八达通包括是这个日本的卡都是可以购物的，当然这个加拿大这个不可以啊，这个是一个纯交通卡。我以前来加拿大的时候，我还不知道，我去购物的时候拿这张卡问人家能不能花的。然后这个就是加拿大的交通啊，然后
也是给大家看看这些视频，来看看我这个消费的时候的视频啊。然后像这个就是交通，然后购物，然后包括这里的这些啊，这些是一个吃饭的一个消费。还有一个问题就是，大家不是说有2%和10%吗？经过我的测试和比较啊，这一点其实大家最应该注意了，就是说2%的情况下，我发现一般发生在这个超市购物上。这个是一个超市，然后这个还没有支付这个沃尔玛也是一个超市。在超市购物的时候，它只返2%。它没有触发这个首月的10%返现，而像其他的，哪怕是充值交通卡，正常吃饭没问题，哪怕是充值交通卡都是可以得到这个10%返现的。所以，如果大家是人在国外，或者说你有条件去消费这个 Bybit Card 的话，你一定是要找这种非购物的啊，不然的话你只有2%的返现。这里我看不到。可以给我后期给大家展示一张图片吧，然后这就是这个一个简单的注意事项啊。好的，那么咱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